貌美，大长腿。哎哎，谁让你们在这欺负师妹的？知不知道错了？如果你是正电荷，那我就是负电荷。亲爱的微微，让我们结成一条永不断开的共价线吧。我现在就要。不会吧，我一定要和陈孝正这个变态追到到底。你要认识禽兽，怎么一个儿子就只要盯着女生的胸部看？是不是这个意思？离开我。这样做真的很令人讨厌。陈孝正，我讨厌你。要是我每天都很想念一个人，我明明很讨厌他，但是却想天天都见到他。你说的那个人是不是就是陈孝正啊？你喜欢上他了。陈同学，我喜欢你。我不喜欢你。从今天开始，你要是说你不喜欢我，就是说你喜欢我喜欢的不得了；你要是说无聊，就是说看见你真好。无聊，我就知道你会说看见我真好。我也是。不惑陈孝正攻略第五步：眼光再暗一点，脸皮再厚一点，鱼饵再放长一点，迅速将关系庸俗化。也许不会再看见你。原来一直跟着我，一直想让我和你在一起，原来是想让我当做别人的替补是吗？来填补别人的空缺是吗？看错了。正威，你他妈还要为陈孝正流多少眼泪，受多少委屈啊？陈太阳，我为陈孝正受多少苦，那是我心甘情愿的。那些流逝的青春和曾懵懂的誓言。我不知道我以后会干什么，但至少在我做土木工程师的每一分每一秒，我都为我自己的工作骄傲。从这个位置看下去，这个城市好像很小啊。不是城市小，是我们站的高。曾经一起走过了四年的人，现在每天都正襟危坐地出现在我的眼前，那些拥抱还有那些最亲密的接触都变成了握手。我们是高材生，但你他妈的在我眼里就是一个背信弃义的人渣。你他妈的还不是得过来求我。在这个社会，没有权利就没有话语权，你没有权利就永远不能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我不是没有尝试过要安分守己，不是没有尝试过要好好生活，可是老天爷怎么对我？在你眼里，我还是那个让你觉得可怜、等着你施舍的那个人，是吗？你为什么只有住在这儿才能实现你的职业理想？我把道路都给你铺好了，你为什么不能走呢？你会功成名就，你会如愿以偿，最多也不过是做梦的时候会感觉到痛。那是一个把我心里装满一起长大的女孩，愿意把全世界都给我的女孩。我却自私地抛弃了她，逃到这儿来。原来你就是那种道貌岸然、嘴上说着陪伴，但其实没有能力给自己心爱女人幸福的男人。其实每个人的内心都有自己的黑暗面，不管你承不承认，它就在那儿。你的人生终于出现了一米甚至十厘米的误差。放手，你放手。我的生活中不需要你们，我已经不是以前那个日月小白了。爱情是让人焚身的烈火，爱上了就会变成飞蛾。我老张要大声地跟你说，我喜欢你。微微，你愿不愿意重新和我在一起？这纸上都写了我们最爱人的名字，如果以后我们还能找到这个瓶子，我希望我们都能跟自己最爱的人在一起。Oh,